大家有本难念的经，大明星也不例外。现年63岁的前好莱坞动作巨星阿诺施瓦辛格，今年才刚刚卸下加州州长的职位，现在传出他跟他太太的婚姻亮起了红灯。那么他在最近宣布，他跟结婚25年的妻子分居，不过他也表示，未来两个人将会共同拥有4个孩子的监护权。曾经是荧光幕前的银色夫妻，曾几何时不再恩爱。前加州州长阿诺·施瓦辛格卸下州长职位不到半年，突然宣布和结婚25年的妻子暂时分居。阿诺和妻子在9号发表声明，指出他们经过长期思考和讨论，已经决定分居，只不过仍会共同拥有4个小孩的监护权。Politics aside, 阿诺和妻子玛利亚在1986年结婚，轰动一时，因为阿诺当时已经是美国家喻户晓的动作明星，而他的妻子来头也不小，不仅是美国前总统甘乃迪的外甥女，更是知名电视台的主播。2003年，阿诺决定转战政坛，参选加州州长。玛利亚立刻辞掉主播工作，全力为阿诺站台。This is the next step in running for governor of California, and to bring the government back to the people.有了贤内助帮忙，阿诺的政坛之路可说相当顺利。两人更常协同出席重要场合，一天也看不出感情生变。尽管两人没有说明分居原因，但据传玛利亚现在已经搬出阿诺位于洛杉矶的豪宅，两人的恩爱画面恐怕将成为追忆。中天新闻陈秀报道。